一点一滴，一点一滴经历滋温，渐渐体会注疼真实。透早暗暝心拍开，大细代志拢关怀，疼痛无离。第二，一点一滴真道吸收，渐渐看见心量成长，话语行动受操练，内心外表有准则，惊心无停。第三，一点一滴团契交陪，渐渐建立肢体关联，彼此互相相顾念，厝边社区好见证，喜乐无煞。第四，一点一滴参加侍奉，渐渐领受圣国使命，好歹境遇认定主，生活工作会遵旨，阳光无限。